今天是真正端午节的一天。其实在端午节之前我们就吃了好几天粽子了，这个粽子是阿姨亲自做的，来吃一下吧。这台湾的端午节跟我们端午节是差不多的，一样的是吃粽子，但是吃不吃鸡蛋我就不知道了。我们那边反正是一定要吃鸡蛋，也不是一定要吃鸡蛋，现在自古以来我吃粽文化而已。对啊，对，话又说回了，我从小我就觉得只要是过端午节我们都会吃鸡蛋、盐蛋、皮蛋、对不对、他们这边不一定，但是中午会捏蛋，听过吗？捏蛋、就是让蛋站起来，中午的时候十二点、我们这那边没有哈，你听过吗？没有没听过。哎呀，你难得没有听过的。那今天中午我们玩一下捏蛋嘛、嗯、然后我们赶快吃，今天的话有好戏看、嗯、好，先吃，吃了就出发。不是哈，这个角度哈还真的拍到我爸看起来没有系安全带，其实他有系哦，他这个角度的问题啊。哎，看吧，哎，这样就对了。说那天哈我看到留言说我爸没有系安全带，其实他有系，这个角度这个方向盘挡住了。我们今天特别忙，忙着玩，现在他们去市场看一下嘛，尤其这种传统节日哈，那个只有传统市场才能体会民间的一些文化、看一下跟我们有什么不一样、走吧走吧，先因为在大陆的话这个时候他们已经应该去卖艾草了，卖草药、走了，先去市场去了我们再去南寮去看划龙舟。对一样的，我们那边也是今天粽子特别好卖，因为是端午节嘛。哎，这里有终于看到了。这地方又叫买菜，买草药的，很像哈。哎，买个艾草，我看。对，草药，今天一定要买了，挂在门上。哎，这在家看，接啥子用那就是。不是，挂在门口的我知道。哦，草药认识吗？嗯，认不到。不认识。不认识。我这边也有叫买艾草的，艾草药，还是跟我们那地方，跟我们那地方规模还是有相像。我还记得去年端午节的时候我跟我妈去逛市场，她问你，你说你也在卖。然后竞争很大哦，我爸去年在卖的时候竞争很大，他看到情况不妙他就赶快低价把它出售了。结果别人剩了一大堆没卖出去。太搞笑了。没有没有，吃了个三个姑娘买都买不脱。我的就买的干净，我买今年种了很多的艾草，因为我爸妈都不在家。我想着买，我妈说叫二娘去卖，卖了钱都给她。端午节就是这样的哈，吃粽子，这个是熬药水、洗澡，这是民间的传统节日。我觉得是差不多的哈，差不多，没有太大的改变。都是今年穷了，我这买粽子的。我跟你说哈，有些好吃，有些不好吃。这里也有一家，我闻到草药的味道，菖蒲的味道，菖蒲。买菜的。还是要去关东桥逛比较有感觉啊。端午节这一天。皮蛋。腌蛋。像买菜的人很多，一家过去。要么还很多买的。今天拜拜的人也很多，但是拜拜的他们提前就已经准备好了。在民间对这个过节来说。他们还是很重视的，对比我们那边重视很多。还有一个啥呢？这个重不重视过节的话，跟那个平时还是有点关系。宣导，还有大家都在过，你就会跟着过。整个大环境。就是。还有就是那个政府的宣导，新闻啦、媒体啦，各种宣导，重视，所以说节日才会越浓厚，然后一直传承下去。民间的活动一定要传承下去。千万不要丢失了一些文化。还有个当地的这个政府，他们重不重视这民间活动，还是有点关系。对。其实说，这个如果当地政府他非常重视民间活动来说，像这种政府就是好政府。因为他们亲民，只有通过这些，这些活动，他才能够促使着民间的这个团结。就是要一直传承下去。一直永远传。永远都记得，那这也是生活的一部分。就是。你人活着干嘛？很多文化都没有了。我就觉得这些上百年、上千年的文化都应该一直传承、一直保留。就是。肉粽，有些是包咸蛋的。
我们那边讲就是他就不好重视这些。好了，现在陪我爸妈再逛一圈，看吃完了之后我们再去蓝鸟。我是学习了很多东西。嗯。哦。我又看出来哈，这边的统治集团的时候，他们还要亲民的。你看，比如说像这个庙宇上香啊，当地这个官员，还是跟老百姓一样的，还在去庙子上香啊这些。我们来的比较早啊，所以说还有很多停车位。走喽，去看划龙舟喽。那有点热，我爸走好快哦。看到这么热闹哈，这边活动好像开始了。但是人。哎，请问那划那个龙舟在哪里划？我爸在干嘛？划那个龙舟。在干嘛？那边说。我走到那边怪我，我不晓得。你听得懂吗？谢谢，拜拜。其实现在摊位正在摆啊，我们来太早了。现在还没什么吃的，真的来太早了。对啊，垃圾不能乱丢啊。准备。哇，赛前的准备，热身。哇，这么早表演都已经开始了。和平塔，走，我们向往和平，去走一下和平塔，啊，这样拍起来很好看哦。我妈已经准备好了。还有关于我妈摆臭脸的事情哈，会跟大家解释清楚。等一会儿有空的时候，我来采访她就好了。好了，和平塔，世界和平。好，然后第二个哈，就是说大家有提到说呢，其实很顺，这个出去划龙舟呢都能够顺利起航哈，然后能够顺利，能够能把我们的锦标可以夺回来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，加油，谢谢。谢谢市长的支持，勉励我们请市长先给我呼一下，继续进行运动员宣誓。宣誓代表新竹市警察局分队长卢国任，请上台。请宣誓。我代表全体参与2013年新竹市端午龙舟竞赛之竞赛员在此宣誓，决心遵守比赛规则，弘扬运动精神，增强身心健康，全力复辟服从裁判判决。警示宣誓人卢国任，中华民国113年6月10日。宣誓完毕，所有竞赛员、宣誓员代表说出了我们的心声，我们大家用最热情的掌声来表达我们的赞同。老师，谢谢。接到这个象征的青春活力与精神龙舟精神的旗帜，请拿妥旗帜。市长旁边观礼，现在我们要挥动旗帜，表达我们的决心与热情。旗开得胜，旗开得胜，胜利启动，胜利启动，神采飞扬。继续，我们邀请市长以及与会的长官贵宾，我们请移动脚步到龙舟的比赛地点起点。选手加油！今年113年新竹市政府举办端午佳节龙舟锦赛，吸引了许多市民朋友来争相报名。今年呢，我们创造了历史最高第五，总共有高达67支队伍来报名参加。哦，对，还没开始了。
学点。嗯，对，好热闹哈、哦，虽然热一点，但是人很亢奋啊。哎呀，跟着跟不一样噻。他们这个壮观的多。啊，我爸说他没有看过龙舟比赛。我说我们那边不是有吗？没有，就根本就没得这种场，我也不得这种，我就这种小。你是说比较小型的？我比较小。不是龙舟比赛，就是一般的划船比赛。哦，开始了。哦，市长都来了，市长。哦，来看看。站这边来，走这边走，今天是走那边。哦，我没有看过我。走那边转过，走这又是回过去。那个。我们那边那个抢鸭子，我觉得很残忍啊，就是把鸭子丢在河里面，大家去抢，抢了然后得奖，让那鸭子被四分五裂，然后大家还很开心。这个我真的不喜欢。不好，很残忍，我真的。我不喜欢那个，我看过，但是我不喜欢。那边我懒得看。有一个活的鸭子嘛，成几个我不喜欢。他们这种比赛，要文明些。哎，文明些，正规些，热闹一些。热闹一些。哎，跟传统一些。人家鼓了好大劲哦，天天都在，天天都在庆啊，天天都在。哎，我说我觉得还没有正式开始，没有那么激烈。对对对。人像动物一样，你看，好像吗？加油这边女的多，我叫俺们人的做够哎。嗯，你教我的方法。加油！你去年子不一样。那边回来。那去年子走那边上，过来又回过去。今年跟去年有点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去年子更激烈些，感觉。好决心哦，有个闺女，加油。不过现在才刚开始。哦。哦，这边老哥在唱歌，哦哟，加油！今天不分胜负哈。哎，不分胜负。哎，加油！加油！麻烦不得你去帮忙哈，你加油，加油！帮他们加油。嘴巴在加油。今年人家好多热闹，他们说加油！今年这站的两年，去年比较热闹哈。哦，这就算比赛了，就算耍够了，有另外的。对，第一轮结束了。第二轮的，然后用快艇把他们拉过来。拉过来就不，站了就不滑。对。站了那走过去。那就飞。他们说太远了，看不清楚，要换地方啊。我说那不是很晒很热，他们说不怕。那就听他们的吧。我还想说找一个遮阳的地方嘛，人家还不满意哟。我妈一直说没有去年的热闹，闹热闹。的教练们啊，竞赛员们啊，在岸上呢喊出了他们的加油口号。不过瘾。野上人也上，能够展现我爸妈不过瘾。在水上呢，也是拥有脚脚活力的一群大大小小的年轻人哦。那么今天呢，让我们来看一看荒野大镖客以及权威拳击技。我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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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来，加油！对，这边对，这边快上去了，加油！哎，别后边，加油！加油！那个可能不比赛了。杨鑫，那种不来的，第二大。我你们都是健将，而且，来红旗，这个地方嘛，这嘛。要看这面，那边看对面，那边看完。
我妈她还不满意啊，她要找谁啊？去年我们在这里啊，去年我们在这里啊。我们有二来来个违章停车，远一点就行。好了，又换。我们为他们喝彩，我看他们比别人还亢奋呢、啊。刚开始就是天哪，直接站起来了，啊，我都吓到了。加油！猴子哥，加油！猴子哥还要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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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肯定还是很费力哈。哎。肯定很费劲的。我们在这个地方真好，虽然说晒太阳，但是不影响啊，更凉哈。哎，好大的风啊！哇、哎哦，这个都差不多。人家那边还有准备了那个遮阳的地方啊、哎，去年没有哈。嗯，哎，真贴心啊！去年我们站在那边没有遮阳的地方，今年都有了。哎，主要是开跑一趟就，它有十个船去。他们划过来，他们这边就准备好了。这个不知道是哪个公司的，他们有餐饮的，然后电子厂的，台积电的，只要你报名都可以的。是啊，可以啊。79场了，昨天一天，现在是第79场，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。开始了！加油！台积电实力太强了，台积电的全世界实力都强。对，台积电加油！台积电加油！这不公平，我们现在也不知道站在哪一边了，反正所有人都加油就对了。台积电如果是那个加油的话，全世界的这个科技的话都进一步。对，台积电一旦瘫痪了，影响全球，就是50%-60%的国家，就是，走了国家还是走了啥？走了。哎呀，看到台积电了，我就是想看台积电。在啥呢？放垃圾的地方，不能乱丢。垃圾啊，不能乱丢，回收的，一般的就。好有活力哦！刚刚来的时候，这些摊位都还没有摆出来，现在全部都摆出来了，牛角、炸杏鲍菇。杏鲍菇炸的老人家不喜欢，山猪烤香肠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回去了，因为车位哈腾出来给人家也好了，很多人在等我，就压力好大。带他们回去休息一下，中午12点准时立蛋。哎，现在是11点59分了吗？还有1分钟，开始立蛋，我准备好了。59分了吗？快点，立蛋。还有分钟哦，你也要参加哦。哦，好，煤球也要参加，来吧，开始立蛋，来立蛋，我妈带头，看你们谁能立。搞一下嘛，他就是端午节的当天坐在地上嘛，也无所谓，看慢慢坐的呀，坐的你可以靠这儿舒服点，慢慢的，哎，换个蛋嘛。哎，不能烤烂哈。媒婆，没想你去立啊，你刚才你不说你要立吗？啊，对啊，换个蛋嘛。你帮我立。快点，媒婆来帮忙。你帮我立。哎，帮忙。哎，这。帮忙，去帮爷爷，快。你快点。没抽也去帮一下。我也帮忙。哎，好。立起了有那个立好了有猫条可以吃，立不起呀、啊，时间已经到了的嘛，问题是爷爷只有今天才立得起。小梅，媒婆，过来帮我，煤球来，双手，哎，你
你也不是帮忙，你也叫帮倒忙。你靠拢呢？没有靠拢家，人家没有你看我离开的，也还有些地有点关系。哎，对不起，妈，你全是联系没？全联系。嗯，没回来。我晓得联系，人家有联系，我看过的。那家是有人得病了，叫他叫你打。你大媒婆，哎呀，你喊。我也背上，我也背上你了嘛。立秀，看，我立秀。哎，我用立秀了。不，没有这没有东西哈。我立秀，看过吗？不，蛋很重要，我觉得蛋的形状很重要。嗯。好了，不立了，还是算比较圆满了。一颗蛋立了两次，我妈没有成功，可能她不太服气呀。我妈不服输哦，手不能抖。这就是我们一家三口在台湾的端午节，也是爸爸第一次在台湾过端午节，就是这样的。粽子也吃了，鸡蛋也吃了，龙舟也看了，传统市场也逛了，蛋也立了。那好了，带着爸爸妈妈在台湾感受不一样的端午节，祝大家端午节快乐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哦，拜拜。